Ready?大家知道目前史上最贵的电影是哪一部吗？就是好莱坞大导演詹姆斯·科麦隆所执导的全 3D 立体电影《阿凡达》，拍摄成本多达3亿美金，月薪台币100亿元哦，实在是超惊人。《阿凡达》电影将于今年12月推出 ，Ubisoft 公司也取得《阿凡达》游戏制作版权，将把这个超惊人的电影改编成跨平台游戏。游戏描写未来世界2050年，一名受伤下半身残废的退役军人来到另一个叫做潘朵拉的星球谋生。在多元族群的冲突下，这个来自地球的外来者却带领着跟自己不一样的种族启动一场攸关救赎与革命的世纪浩战。到底阿凡达这3亿美金打造的视觉特效有多惊人？或许先从游戏来看看端倪吧。Last time I saw my grandmother, she asked me. 美商一店去年超狂卖的黑马游戏《恶灵势力》，同样是由 CS 绝对武力系列的 Valve 公司所开发，预计今年11月将有续篇《恶灵势力2》推出，延续一代玩家以各种火爆方式海 K 僵尸，杀出一条血路的风格，《恶灵势力2》将会更刺激哦。这次二代背景转移到了美国东南部，四位新主角本来都是平凡人，不过因为恐怖病毒感染，让平静小村庄僵尸横行，为求生存必须以各种武器攻击僵尸，杀出血路。不管是用枪轰杀，用斧头砍，还是用电锯把僵尸杀得血肉模糊，能够存活下来才是第一优先。到底要杀红眼还是变成僵尸的晚餐呢？11月就用手上的武器告诉大家答案吧。万代南梦宫推出的警匪动作游戏《正义战警》系列，现在公布最新作品《正义战警：罪恶惩罚》。玩家继续扮演警探杰克，为了打击犯罪，与他的爱犬一起勇闯敌人巢穴。正义战警的特色就是能命令爱犬去牵制敌人，制造攻击的机会，当然本作也不例外。如何放狗咬人，抓对时机，可是正义战警的最大乐趣啊。另外，游戏也导入了电影的制作风格，营造出如同好莱坞警匪电影般的视觉效果，体验爽快的徒手格斗或使用各种枪械残杀敌人，实在有够过瘾的哦。It's there, beneath the stench of this place. You can sense it. THQ 公司日前公布了最新跨平台游戏《黑暗天启：战火之怒》，可说是集合各家游戏之长，包含 Capcom《恶魔猎人》系列的帅气动作 ，Sony《战神》系列的爽快杀戮，任天堂《萨尔达传说》系列的丰富系统等。一款游戏点明了包含另外三款经典游戏的优点，口气可不小哦。He moves his legions against you. Then I'll make this quick. Hellgod, two arms! Slay him! 游戏设定在西元21世纪初期，原本沉睡中的恶魔自地狱中苏醒，玩家将操纵四位得到末世录神谕的天启骑士，
为了斩妖除魔，手持巨剑展开战斗。看看主角天启骑士超威的姿态，想必游戏玩起来一定超嗨的。Take-Two 公司全球合计销售破1400万套的超卖座游戏《侠盗猎车手4》，将于10月29号推出 Xbox 360版独占资料片《侠盗猎车手4：逃出自由城》。这是微软出资5000万美元取得《侠盗猎车手4》两个独占章节，以二合一的方式推出光碟版，或是用网路付费下载。侠盗猎车手系列在欧美地区销售破千万套的实力，微软才肯砸下5000万美元取得独占章节。但是侠盗猎车手4以黑道暴力为题材的内容越来越过激烈，所以18岁以上才能玩哦。Gate Tony, Lowe's be the king of this town. You are this town.